年度华人四大名单，荣耀得奖的是林心如、刘亦菲、佘诗曼、赵薇。谢谢大家，感谢颁奖嘉宾，也感谢 Tom.com， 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啊、谢谢 Tom.com， 还有谢谢所有支持我的朋友，谢谢。谢谢 Tom.com， 谢谢支持我的朋友，谢谢你们。